这个是我大儿子，2001年的12月21号，他那时候大概是7个月大。搞的家里是网咖啊，什么？把家里搞得像网咖一样啊。对啊，这里就是。嗨，各位朋友们，今天是礼拜天，我的大儿子从这个学校回来，他念大一，在台中住校，大概两三个月回来一次，所以他现在在家里，我想说去买个牛排，来去超市买一个牛排，买几块牛排回来煎给他吃啊，因为他在学校。我住校，可能吃的东西不是很讲究，就随便吃一吃。啊，难得回来，然后呢，想说来去Outlet，我们林口这个三级Outlet地下室有一个不错的超市，我们去看看有什么样的牛肉可以买回来煎，好不好？走吧。好的。人好多啊，都是人，有没有看到？我们现在去地下室。吃甜甜圈还要排队，你看排一大串，一长串的。好，我们到了，走啊！这个很新鲜吗？对，今天切的牛小排，这是澳洲牛，安格斯纽约客，这是纽约客。我想要找菲力，哦，这里菲力，哦，你看菲力超嫩的，你看，我最喜欢吃菲力的。这样就要359块钱。这是他的2岁生日，在吹蜡烛的时候。好，我回到家了。喂，安静，吵什么？吵什么？好，我们来盘点一下，我们今天买了什么东西。这个澳洲。股市去股牛小排，然后这个也是2个，还有这个是顶级澳洲安格斯牛排，
这里是两个，然后这个是菲力，哦，菲力牛排，那是什么？美国冷藏菲力牛排，两块菲力啊，然后再一块美国纽约客，光这样子买了快2000块钱。这里还买了一个这个黄金蟹，这个很特别哦，你看哦，整只的螃蟹，好吃好吃，哇，你吃最好的菲力呢，我们都吃那个有小排而已，可以啦，可以啦，试试看，那妈妈煎的，要不怎么什么，其实不用加盐巴也很好吃。好吃吗？这是他念幼稚园的时候的英文老师。哦，我今天早上，早上才13等。对啊，早上看，有人跟我要换卡。哦，大儿子要回学校了，要回台中了。不过我要载他下去。啊？没有啊，爸爸载你下去啊。回台中？不是坐高铁？坐高铁？没有啊，爸爸要载你下去啊。怎样？哦、你到现在还不知道我要载你下去啊？啊？啊？要花很多时间。花很多时间，因为我刚好顺便有事啊，我把礼拜二再回来就好了。不是，阿碧啊，怎么样？你要开车？对啊，开车废话，不然用走的陪他下去啊。去啥？啊，那这样我这个去学校要用。学校，你用走的啊？用走的。还有东西没拿吗？有，还有什么？拿一袋。还有吗？不是这袋，不是这袋啊，这袋我的，拿错了，这袋吗？没有。这是什么？
好，直接吃这个。还有吗？没了，就这两个。好，那小心哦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好，爱你，拜拜，好，进去。跟阿嬷说一下，等下传讯息跟阿公阿嬷说一下，说你到了。儿子长大了，不再是小 baby 了。现在能够多陪他就多陪他，那以后就慢慢就越来越独立了。好快哦，这时间过得真快。